脚不疼了，你脚好了？完了，被发现了。那个没有，我就试想能不能站起来，那个站起来还是很疼。那咋了？本来以为你脚好点了，我们三个人准备和你一起去爬山呢。那你现在都这样了，就不去了？别呀、啊，别因为我耽误大家兴致了，呼吸一下大自然空气不蛮好的吗？那你这样怎么去啊？我还坐轮椅呗。那也行。啊，行。啊？你帮我包暖一下，我们去上厕所。哦。哎，真好，不用走路。Excuse me. Oh, yeah. You can speak English? Yeah.You can please tell me where is near bed station? Oh, yes, just keep going and you can see it. Okay, thank you, bye. You are welcome. 他们那你认识？哦，不认识，问路的。啊，你们好了吗？啊，走吧。行了。啊？这么有个观景台，那可以看到这个城市的一半风景。我们要不要上去看看？那个，你们看吧，我不方便，我再给你们拿包吧，好吧？嗯，包给我吧。那你毛衣服拿去。哦、那在这等我嘛。哎，也不知道上面风景好不好看。那怎么行啊？你背我还有轮椅放在也不方便啊。嗯。啊。那我们拿吧。走吧。太麻烦。没事了，走走。哎，好吧。你俩慢点啊。好，没事。我问你累不累？不累，没事。给他三个累得够呛。给大家分享一下风景。我想说我会爱你多一点点，一直走。假装脚受伤了，被三个女孩照顾的，太幸福了。我和小绿想去吃那东西。好，谢谢啊。石榴籽都是保险。耶，瞧啥了吗？哎，搞定。哎呦，你不醉了吗？哎哎呀！爸，我们都知道了，这几天我们三个人被你使唤来使唤去了，你自己自觉一点，把家里卫生打扫一点。不是，你们不是出去了吗？完了，好意思没了。哎呀，他给自己玩炸了！哎呀，你这干嘛？让你睡我房间是因为你脚不方便，现在你脚好了，你自己睡吧。不是，别啊，文文，这间房间我俩不是挺和谐的吗？滚！你不是，你这女人怎么翻脸比翻书还快？起码我骗人了。哎，文文，哥，干嘛？如果你还想当大爷，那种被人无微不至的照顾，我可以帮你。怎么帮？我可以找人帮你把腿打断。嗯，我谢谢你。哎，那个，这四表呢？那个帅哥送的。什么谁送的？哎，你别生气了，我给你买了衣服，你试一下看好不好看。我不要，我不穿，皮。放着了，你就不穿拉倒。竟然在偷偷试衣服。那个不是不穿吗？让我。啊？我。好啦。啊？你明天去跟我见一下我爸呗。不。找我啊？干嘛？我也不知道，他就说城里有事。那明天再说吧。啊！你们还来不来了？不玩了，人家都没地方趴了。我也不玩了，都没赢过。小哥，你是不是针对我？没有吗？那为什么我的脸是这样子的，他们俩脸是那样子的？这个比较符合你气质。我不管，你脸上什么都没有。别别别别别别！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啊哈！这个误会，哦、这纸里有点误会。这玩意儿怎么洗不掉啊？这玩意儿。哎呀，文文、啊，我你怎么这么大？这女孩子房间都不敲门啊？不是，我这个腿上是洗不掉了。我想问你们用什么方法洗的？你故意的。真不是啊！先用水，用这个洗。哦，哎，我的天哪！你买那么多衣服，那个，你这两件男装吗？别说，没有。哎，
你就知道我不配，都说我算了。我就知道你舍不得我挨冻。那个还有你们啊，这个太败家了，买那么多。哎，换季买点衣服不很正常吗？换你去了。对对对对，那个还是我很懂事，你俩不做啊。师傅，我要给你买了，还没到呢。我那个开玩笑的，我随便说着玩的。那个各位拜拜啊，我去试新衣服了。哎呀。我们怎么搞的？那个来了，啊！我看一下。你快看，你还修复尴尬。哦，用手挡一下。你现在不注意，帮我拿着吧。我们来把这喝了。那个，我在网上学的红糖鸡蛋凉水。没有，不要。不是，你干嘛？不要了，太难吃了。你喝一点点，我都煮好了。那个你先不吃，你出来一下行吗？你出来。那我俩来玩游戏，你输了你再吃行吧？我又没来事儿。再看哪一个？这个。没有，是吧？你这三个杯子不公平，我基地太小了，就用两个。这里面有没有东西啊？有。这样你看清楚了。来，这个。这个看，又没有，这一碗弄吃完了。来，哥，你等一下，你拿一下，我拿开。啊哈，你没东西呢？你作弊啊！我跟你学的。这椅子好的不行，你这坏的学挺快的，你这是啊？算了，我也吃一碗行吧。我给你尝。好。这，我想烫，哎、慢点。真好呀。啊。我以后也要我男朋友陪我这样玩。哈哈。嗯。哎，你想多了。小青干嘛了？啊，卫生间你乱了，我清理一下。哎呀，你这真是嫌弃梁母亲。哎，你那个巴士不能到啊？为什么？洁厕灵大多是酸性的，而巴士的主要成分呢是次氯酸钠，它的放液体会发生剧烈的氧化还原反应，挥发性很强，是有毒的。啊，那我不到了。嗯，不要到了。真的。嘿，这是简单的化学问题。啊你这真是懒死呀，都真是，真是。啊？咋了？我把你妈餐桌坏了。啊？妈，我给你坐坏了？不是，你在上面跳舞了吗？我没有。你没掉我马桶圈怎么能坐坏呢？你这是啊？你这没事吧？笑什么？你找文文去吧，你找文文给你弄一下吧，给你修一下。怎么做的这是啊？文文。搞定了吗？嗯。来，我这表演拿着。你给我表演吗？我小舅子不是过生日了吗？小舅子是谁啊？你弟啊。什么？你小舅子？他过生日你怎么知道？这个你不用管了。没事了吧，小明？破了个小口子，突然回水了。我问你还假？我操你！小哥哥。啊。没有啊，你干嘛这么说啊？可是我感觉你最近老是凶我，而且对我很冷漠。我只是最近比较烦躁，你想多了。那你要是不讨厌我的话，陪我去看电影吧。那你掏钱。行，我去准备钱。啊？哦，那个没有买可乐。没有。我不想喝可乐。那我去买。哦。师傅。啊？没事儿，花不了几个钱。你要喝冰的还是不冰的？我喝个不冰的吧。这个。好。走吧。这电影看的，俩人都能睡着，一边躺一个，服了。哎，你俩这电影看的，看着看着都能睡着。啊？小
可不，你俩一人一个肩膀，我坐在中间，半天都没敢动，难受死了。哎，师傅，嗯，你们饿过了，要不我请你们吃点东西？别了吧，太晚了。啊，上个厕所，等我一下。哦，哎，对了，小仙，你谈过男朋友没有啊？没有啊。真的假的？一个都没有吗？真没有。上学的时候家里管的严，也没想过这事，然后一毕业就来这了。哎，那你喜欢怎么样的？我家里条件不太好，能不嫌弃我的就可以了，还有对我好一点就可以了。啊，蛮好的。那个，你今天穿得很漂亮。还有以后别叫师傅了，叫我叫阿坤就行了，知道吗？啊，那个叫人听呢。阿坤。哎，可以可以。阿坤，刚才你们三个干嘛去了？我带他们来跑步去了。这半夜三更去跑步吗？啊，那个我困了，我要睡觉了。